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 data control empowering data quality and enforcement。所以这部分有几个 keyword 啊，就是这個、英文都不难啊。不过我组合一下，就是有几个 term 啊，一个是 data control， 然后一个是 data quality， 然后另外一个是 enforcement。这几个我今天会稍微谈到一下。好，刚 Mars 有介绍一下，其实资料工程在这两三年商号就是兴起的。哦，那兴起有很多原因，我大概会稍微讲一下。主要是跟 data quality 相关的，然后也带着这个，Mars 讲的比较保守了，我觉得比较好，就是这个会 data control 会兴起。有些人讲他说他就是把握，对，就是哎，那这是今天的 agenda 会讲 data quality 是什么？那早上有 hypothesis 好，就是在做 test， 然后中汉也讲到 data science， 然后也讲到 data quality 的重要性。哦，那刚刚也讲一下特征跟工程的部分，啊，这其实跟资料有着相关。好，哦，所以我要讲一下 data quality、data control， 然后我会稍微带一个最近也比较红的一个本我这不会讲太多 ，PPT， 哦，它只是一个范例，怎么去做 data control 这件事情啊，那会最后会讲到这个 data control 的一点文化上面的组织上面的部分。好，哦，那，啊，我这是我简单做介绍，那我是Shuhsi哈。那就是这次很高兴有机会成为sciwork 的 co-organizer， 然后一起来主持这个 conference。那我平常也会参加sciwork spring。那有机会的话，就是我有进行的那个 Korea 的 conversation， 就是跟大家聊聊天啊，比较上面遇到的状况啊这一类的。我目前还没有遇到人来谈感情问题。那我有蛮多的这个相关的兴趣。那今天会谈的是这样一句。我们就先讲一下 data quality。好，那 quality 这个东西，其实你要怎么讲？好，什么是好的 quality？ 好，比如我们先讲 data quality。啊，什么是好 quality？ 怎么去做一个定义？那其实一般来讲有六个 dimension 在讲 data quality。然后你再细分的话，其实有个组织它分了45个 dimension 出来。好，那这个我就不细讲。那简单来就是说，你今天拿到的东西跟你预期的也不一样，它的正确性是不是相同？啊，那中午我们在吃饭的时候有跟他说，这个资料是有独立性，我们会不会有 duplicate 的部分？比如说我订了一个订单，奇怪，怎么送两笔货物给我？那我是开心嘛？那厂商就不开心嘛？这件事情就是经常会发生的部分。那还有时间性啊，就像是我们今天去早餐店点餐，好，老板娘，帅哥你要点什么？结果说我跟他点的总会三明治，下午才送来给我。那这个在 timeliness 的部分就不是如我预期，是时间性的问题。哦，还有一致性的问题，这一类都是在一般来讲 data quality 会谈到的部分。哦，你去定义一个资料的品质。哦，那就讲到为什么资料这个东西变得重要。那有一个研究报告在看说 data quality 跟 AI 的相关性，就是今天资料啊，其实他们是做一些访谈，就发现说其实大部分的企业都不是很相信自己的资料，对，可是 AI 还是继续在运行吧，对不对？然后组织上面也发现说，我们分析为什么有时候会不准啊，那就是因为资料上面一些缺失上面的部分。这边我就不细讲。然后谈到了几个比较有名的人来讲的话，就是 Andrew 吴恩达等在一两年前谈的一个概念，就是 data centric。从 model centric 到 data centric， 也就是说往右边这个图来看，你会看到说过去就是大家在像Q model 啊那一类的东西，你像 visual engineering， 它 Q 的只是 model， 它 Q 的只是 data， 就是它挑了哪些 data 出来。对，所以这个概念是慢慢带到说，其实我们去调那个演算法真的很有限。那今天如果我们有办法去从资料面去着手的话，其实进展可能会出乎我意料之外。对，那这边有谈到说，就是文大家讲的，对，如果你有办，经常大家都会有data science 啊，我都在做 dirty work 啊，都在 data cleaning 啊，干嘛干嘛干嘛的。对，那既然是这样的话，那你 data cleaning 的东西应该是要干净吧，对不对？哦，所以 data quality 这部分其实是最近一直在着重拿出来的。OK， 那很有名的话就是 garbage in, garbage out 嘛。对。好，那我们讲到说，那为什么会出现 data control 这个东西？哦，那其实 data control 这东西，没有那么新，只是这两三年
有一些人提倡出来，尤其在资料共享里面把它带出来。主要有一本书是去年出版，然后这个 Andrew Jonas 在讲到什么是 data control， 那这跟我们在定义 API 有一点点像，他在谈的是一个interface， 一个 agreed interface， 然后这 interface 是在data generator 跟 consumer 中间这个 interface， 那它包含了一些什么？包含一些 expectation， 就是这个 agreement 里面有谈到说我希望这资料长什么样子，然后包含了说这个资料怎么去做一些管理，然后包含了一些什么跟 business requirement 相关的 disability 这个部分，所以这是在他的定义里面谈到，说实在有点难懂啦，不过他谈到有几个 term， 然后这本书是去年出版的，今年出版，然后接下来还会有一些相关的跟 data control 的书也会再出版。另外我们就问那个现在比较火嘛，现在大家头里面都会做这件事情，就是问 ChatGPT 一些 term 嘛。那 data control 是什么？然后也讲到说，跟刚刚讲的很像，就是 producer 跟 consumer， 哦，这两个部分。那你就看到它跟其实我们先简单看什么web API 啊 ，REST API 有点像。对，就是我们会有一些 interface 在这边做定义。对，那这边谈到比较多就是 data 交换 ，data exchange 上面的一个 agreement， 所以跟刚刚讲的是一样。然后右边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示意图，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在产生 data source 的时候，我们会定义它应该长什么样子，哦，所以就有一个 input 的 data control， 然后右边就是 consumer， 我们今天拿到这个 data， 哦，比如我定了一个猪排堡，然后拿回来是个牛排堡，哦，对，那这代表说，哎，这中间的 agreement 好像有点怪，除非就是它的牛是我的猪啦，这种我们 agreement 是这样子交换的。所以就是会有一个 output 的一个 agreement 啊。那这个东西我大概不细讲，不过是带到说，其实当有四个 term 啊，在讲 data control， 就是 interface 啊 ，in， 然后expectation， 然后这个 government 跟 explicitly 这几个部分。那我大概刚刚就有带到了，一个就是主要是 agreement 嘛，就是 control 就是这个 agreement， 就像我们今天去买房子、买车子一样，哦，我去买车子，然后哎，奇怪这。电动车电动窗怎么不能接？因为你这个上面规格没写 啊，或者说你没加钱啊？我这不是自动车吗？没有啊，软体上面没有 enable， 你没付这个钱嘛？哦，所以这就是 agreement 的部分哦，就是 contract 大概就是这个感受。所以你可以知道说，这概念大家都懂啊，只是就是没有实做下，所以不会是说没有写下啊，两边没有对谈，所以我会把 data contract 其实比较看作这个沟通上面的一个凭证。那怎么去做这件事情呢？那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先了解说 data control 有哪些部分。那在这一两年，这个尤其今年 ，Paper 它有出一个 paper， 就是在定义说 data control 应该包含哪些部分。然后尤其我们在做资料工程里面，包含几个面向啊，和中间你可以看到整个fundamental schema 哦，就是我们刚才讲资料其实在讲资料库里面的东西，就是 schema。然后data quality 就在讲资料里面的内容，好，我里面的内容应该是数字，好，或者说它应该是字串，好，或者是它里面的内容的，如果我有个栏位里面是动物，好，出现蟑螂，这算动物吗？不知道，因为你有没有定义啊？对，这东西是要看哈。然后 SLA 就是我刚刚讲的 latency 啊 retention 的这部分，然后 security 啊，然后 customer 就是不同的组织可能不同的使用，那这些其实都可以应用在我下面画到这不同的 application monitoring observability application tool， 这是在我稍微会谈到 enforcement 的部分。那上面的话就是不同的角色 ，data engineer 啊 ，data scientist 啊 ，data owner 啊，甚至 automation 这些人怎么去把这个 data 方式做出来，然后最后的话就是受惠的，就是在这个 data control 之下上面的受惠 enterprise 类的部分。Okay. 那我们稍微看一下那里面长的其实怎么样子。我必须先说 data control 它就是一个 agreement， 所以这个 template 只是一个范例而已，就是你今天要用其他方式去做也可以，那只要你双方是定义好就好。那现阶段的话，我早上也跟那个我们。
是就职开发说，其实现在有些组织在开始定一些标准，那想要把这样的东西是把它定下来，哦，那就会变成Open Data Contract Standard。那它的起源呢，其实就从这个 Data Contract Template 长出来的。那这个 Data Contract Template 是用压模形式做出来的，所以它是个 Template。那你我后面还会带到它可能有不同的形式的转换。那如果你继续看的话，它有不同的面向，就我刚刚有稍微带到，就上面来讲。那我稍微一个一个几个挑几个我们平常比较会遇到的来稍微讲一下。第一个的话就是会定义 schema， 好，我们 table schema 大概长什么样子？通常我们都会知道说 ，OK， 比如说我今天要存取 data， 我资料塞不进去，为什么？因为你可能原本是 string。然后你要塞什么 timestamp， 你的格式不一样，因为你 schema 没通嘛。那为什么没通呢？因为我不知道你的 schema 长这样子，也就是说他们其实没谈好。所以这件事情其实是很常发生的。所以这里的话，就有一个部分是在定义说，current 它是 current 类型大概长什么样子？current 的名称是什么？我是不是跳了一张？然后就包含说，它是哪一个 table 来的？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它就提供你一个参考一个做法。然后另外就是我刚谈到那个 data quality 的部分，这资料里面的内容它应该要长什么样子。然后稍微如果稍微看到这有点小，就是其实它这边有我刚谈到那个data quality dimension 的部分，完整性的部分，然后还有包含说如果违反了这个 contract 的话，它的严重程度可能是怎么样。对，细节的话可以到它的那个 GitHub 里面，它会稍微讲一下。那必须还是讲，它这个是 template 里面的内容啊，是双方，producer 跟 consumer 双方要去谈好的。你今天的严重程度，你今天 SLA 什么之类的，那其实都是一样，可以谈好。下一个就是current label 里面的内容，比较常见的我们会做 test 的，也是比如说 null check， 这个资料的栏位能不能是 null 的？对，这个就是一个很常见的部分。然后其实各式各样的这种后面的 test 我会稍微提到一下。就 current label， 那就是 SLA， 就是我们今天在讲说，我资料你产生到我接到，那中间期望值是多少？那就是所谓的 latency， 你是秒类的还是小时类的？那比如说像刚刚中案是半导体产业的，那这个分秒必争，很多东西如果说你晚了几秒，那整个的产值啊，整个的影响其实就很大。那 retention 也是一样，就是我今天的资料要放多久？一年、两年、三年、两个月、三十分钟。所以我刚刚谈的大概都是一些透过一个template 来定义说资料它应该长什么样，然后进而去把它当作这个 contract， 然后双方达到一个 agreement。来做进行。好，那接下来我稍微讲一下 enforcement 的 maker。 那毕竟是资讯产业嘛，所以这部分我大概不会细讲，那可能稍微要一点点想象力，就是我们通常在做的时候，这个 contract 要存在某个地方，商会的，对。然后通常是一般我们现在的做法就是Git 的 repository， 不管是用 GitHub 啊、GitBuddy 之类的，就存在那个地方。那所以它有 version， 它有 version 的概念。它如果有修改的话，它就要去做 version。那你可以想象，如果它有去做验证的话，它就可以带到 CI/CD 这个部分去做 enforcement。如果我说我今天在跑我的程式的时候，我跑不过，根据这个 data contract 跑不过，这代表上行乱，有些东西错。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谓的 enforcement 的 maker。所以它就不会去往 production 的部分去受影响。因为这不符合我们的规模，所以你可以听到它跟刚才讲的那个 test 其实是相类似。我们先做一个 test， 如果这 test 没过，那它就不应该继续往下走。所以这边有几个 turn 啊，主要就是在看说，刚刚在谈 schema 的部分，然后 data type 的部分，这是比较常见的。那还有包含说，如果今天真的这个 change 啊有状况有问题，其实是应该是要有相对应的 monitor 跟 alert 去确认，看看到底为什么发生这样的事情，是 control 有问题呢，还是资料内容真的有问题？
嗯，不对，这张纸来对，再找一张。嗯，minima 的 visible 的这个 data constraint 是怎么讲？哦，我刚才有提到一下，就是你要有个地方是定义啊 constraint 在哪里，然后把它存在上会，所以通常我们看到最近比较常做法就是GitHub 里面，就是它是 Git 的 repository 里面，对，然后 provision 成一个可以变成实行的一个 interface。所以说我们在data generator 呢，产生 data 的人啊，不管是 backend 啊，不管是机台啊这一类资料自动产生的啊，它就要根据这个我们定义出来的这家 constraint 去对于某个服务哦，去把资料产生出来，写到这个 interface， 让 consumer 可以根据这个 constraint 去拿资料。这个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做法。我后面会带几个其他人的 talk 的架构与参考，它可能会比较有感觉。那今天讲的是一个 test， 哦，不要 test。早上那个 talk 问大家有要写 test 吗？那我先问一下哦，这个大家都有写 test 吗？好，非常好，嗯，大概两成。那我问一下啊，大家有在 test 的 data 吗？有 test 的 data 的吗？有，非常好，非常好，好，对。所以这今天在讲就是资料，除了你的 code 要 test 之外，你 data 也是要 test。对，那就稍微带到一下 DBT 的东西 ，DBT 也是很热门的啦。那它会不会变成一个那个烟火，我也不知道。不过现在是资料工程里面非常热门的一个产品。那 DBT 它是 data view tool 出来，那基本上它是SQL base， 好，以 SQL 为一个基本的框架来进行资料的 transformation。那今天我不会细讲 DBT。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看，我觉得台湾的那个 DBT 社群，让我们去参加 DBT 社群，其实 run 的还不错。哦，它在台北好像是甘地吧，那个场地，然后每个月其实他们都有一些 sharing， 然后线上也有一些 talk， 好，哦，可以去看一下，我觉得那蛮好的。嗯，那有几个点就是，哎 ，DBT 这个东西为什么会出啊？其实它带了一个 turn 就是。尤其在我们部门的时候，有一些长辈说：“哎，我们的资料工程啊都不会写程式，我们资料工程，啊，都没有 version control， 资料 engineer，都没有 version control 的概念。”那这其实缺的是什么？就缺了一些 software engineer 的一些 concept 跟 fundamental。所以 DBT 其实是着重在这一点。那其实不只是针对于 BI engineer， 也包含说现在很多在用 DBT 的是BIA 的部分，从 business analysis。以前只是做报表，我就是下下吸口，甚至说我其实都是用 Excel 在做这些报表出来的。把一些软体工程的概念带进来，好，那包含了什么？包含了刚讲的 test， 包含了 version control， 包含了 CI/CD 的部分，好，所以大概讲一下可能可以做什么，然后细节的话我大概不会讲，不过他们的 PPT 文件是。可以去上面稍微看一下。那简单讲就是今天讲的 testing 就是有设计，所以包含有 code 跟 data 这两个部分。好，所以你以上面来看的话，其实就是我的 data 不变，可是我的 code 有改变。我现在 code 不管是我 SQL 或者我的一些 logical 在变的时候我还是会做一些测试。好，那些测试我就会看出有没有过，就是我们一般在看的 CI/CD 的部分，然后我 code 有些 change， 那我们这些不管是 markup 的 data 或者怎么样，就是跑，看它有没有过。好，这个是一般的做。那我们 data 的话就是 OK， code 不变，可是 data 它会一直进来。也就是说我一直比如我今天我是做电商，订单会一直进来，那个资料就是会一直进来。好，那或者是说我们今天有一些新的货物要进来的话，这些是资料的转变，所以我们会去望这个，资料进来到底跟我们预期不一样，这就是在做 data 的测试，所以我们 code 没有变嘛，可资料会一直进来了，可是那种服务会换，有些东西不如我预期，对，那有几种做法啦，上面在讲了，其实如果都是套 DBT 的话，都有几个套件，就是 DBT unit test 是在看那个 DBT code 的部分，然后 DBT test再看它的markup 的一些 code 的部分，那这是上面是code 的一些 test。那下面的话就是
我们比较少碰到哦，就 data 部分。啊 ，data content 的话，我只是举一个例了。这个 Soda 是其中一个 open source 的套件，在非常 GPT 在做data content。然后data schema 的话是最近的版本出来，是 GPT data content， 其实它是在测这个 data schema 的 change。哦，我们会去把它去做一些验证，非常我们的所谓 data content。OK， 讲到这里，其实如果你没有 run GPT 啊，就会就很难去理解我在讲什么。那所以我就带来其他的一些设计。哦，现场很叫 gratification 这种啊，所以他其实也在做测试，他就不是 GPT base， 他是pandas 的 data frame base， 一样，他就是把一些 rule 写下来。所以你今天在做测试一样，你可以去测你的资料，就是透过 gratification 去设的一些expectation， 它的 turn 叫 expectation， 就是简单讲就是 data 的 rule， 去做这个资料的验证。那这是 fetch 的方面，然后这个蛮巧，这是今年这蛮新的，在那个 PyData Amsterdam 的 top 给的一个是 fetch 的方式。然后streaming 呢 ，streaming 其实有另外一个方式。那如果我在 run streaming 的话，就是会知道 Kafka Rich 这个东西，其实它是在验证。就是用一个 schema 来验证说你进来的资料你有没有合乎这个 schema， 你就先跑步，那如果没有合乎的话它就不会进来。那往右边下面来看的话，就是我们在通常在做这个 data control 的话有三种做法，三种格式，一个是 JSON 的格式，然后就是那个 Avro Registry Schema Registry， 然后 Protocol Buffer 其实也是最近我看到蛮常在用的这个格式。也就是说我刚刚谈那个 PayPal 的它的data quality 的 template 啊，其实只是一个范例而已。好，今天你要根据你自己公司里面的 data 的 infrastructure architecture 去实作你需要的这个所谓的 contract， 你需要两边共同的 interface。那已经有一些范例出来，大家就可以去做一个参照。OK， 那这就是另外一个长相，就是这是在那个 data console 里面讲到的这个范例，那它一样也是 schema registry 的部分。你资料先进来的时候，你会先过一个 schema registry 去验证说这资料是不是如同期望。如果不如同期望的话，那就有一些问题发生。那相对应的后面可能就会包含说，不管是你的 error handling 啊，不管是你的 alerting 啊这一类的。好，那这是另外一个架构，是如果资料工程有在控一些 metadata 的话，有另外一个component 叫 data hub， 它主要在做metadata management。那他们其实因为他们也是在跟这种资料工程的这种一个跨国在靠拢，所以他也提了一个这个架构，就是说他跟 DBT 啊、Gratification 一直在合作。你这些 data contract 啊记录在 git 里面，其实它有些部分其实是可以到它的 metadata management 里面去做。所以你今天那些 rule 在运行的时候是可以一起运行的。对，所以回归来还是一样，data contract 只是一个 communication 的一个 interface， 你在产生 data 跟使用 data 共通的一个 interface， 要去沟通好。那实作上面有蛮多不一样的做。OK， 那稍微讲一下，就是 data contract 和 data government 的部分。其实我觉得难的就是怎么进行这件事。其实这是蛮难进行的，这跟整个组织文化，然后团队，而是资料 data team 的一个运作有相关。我第一，这个是从一个 talk 里面截取出来的。的话，你要先知道你有 data quality 的问题，好，你有意识到这一点啊 ，awareness 是最重要的。你先可以知道有这一点，然后再来说 ，OK， 那你今天有 data quality 的问题的话，谁应该处理？这个又是很有趣的问题。是产生人应该处理，还是使用者应该处理？我今天去订了一个货，拿回来跟我想象不一样，然后老板娘跟我说，因为你没讲好啊，对，那是错在谁身上？那我也想，我好像还真的没有讲好，对。所以这 ownership 也是这样哦。那一般来说，这个就是大家的错，大家共同承担，对，都是没有讲好，我们就必须把它讲好。那在定义上面的话，就会用
把一个 data API 的概念，就是我们一样，我们是两边的一个 interface 要把它进行起来 ，define 说 input output 是什么，甚至是说实作在整体的 infrastructure 里面，然后的结果的话就是把 CI/CD 做起来，然后它就是会完全自动化，不再透过人工的。那 documentation 啊 versioning 啊这部分也是很相关的。那最后就是我今天这个 talk 有稍微谈到 enforcement， 这件事情其实要执行一下。Contract 的意思是说，它是个合约嘛，合约要有人执行，那没有的话，它就不是个合约嘛，所以它是一个谈话而已嘛，对不对 ？OK， 好，那这我不细讲，不过有些事情可以先做，就是在组织里面带的话，就是至少先有一个warnings data quality， 就是我们可以先从怎么样去节省issue， 然后省钱这部分带进来，然后现有的工具先做，而不需要说看到大家用的东西很新的很分析。那我们就要用，先看出这些自己的 task 能不能先写，好，然后怎么去预防这些事情，慢慢去延伸过来，然后再进一步去看到中间的话就是一些data modeling 的一些设计啊，然后慢慢把一些两边在谈的一些期望啊做起来，就说我的资料有问题，我能不能先开始设置一个问题，从 latency 从 missing 开始，不要再跳到说我现在就看很多的这种 data constraint 都要定下来，对。然后再往最后的话，当然 overall 有一个 data movement 的一个概念，甚至说在组织里面，不管是最近有几个 term 比较好，就 data mesh 啊，什么 data fabric 啊，就是在组织里面有比较多更完整、更先进的组织架构跟技术架构可以带进来的。那包含了security 的部分也是一样，就是后面的组织。那这边就是一个我们在看 data constraint 的一个演化的部分。从简单的开始做，我们两边先开始谈 ，OK， data quality 有 issue， 那你在谈的是什么？我们在谈的是什么？我们先把这个对话记录下，开始做，期望先讲一下，两边去进行这样子的对话，那这也是推动我们共同的利益。简单 recap 一下，就是data quality 很重要啊，就是尤其是 for AI。那如果你今天想象一下，我们在劝那个劝 AI 的后面的东西都是垃圾的话，那你会相信他给的东西吗？对不对？那再就是我们可以透过 data constraint， 它不是这个唯一的途径，不过它是个方式，在定义 data quality 来促进我们的 data quality。那 GPT 可能可以用，那还有很多各式各样不一样的 approach 可以用。对，那很重要还是说整个团队，或是 data team 的 culture， 就是因应这个。对，然后我后面有很多 reference， 有兴趣的话可以稍微去看一下。对，谢谢大家。好，感谢Shuhsi。那现场呢，有没有对于这个 topic 有想要提问的呢？好 ，George。我想要请问一下，因为你刚好你同时提到了 data contract 跟那个 DBT， 然后这也是我前几年在用的东西。data contract， 尤其是你刚刚提到那个 pitfall 那个 template， 也是我大概半年前的时候看到的。然后我刚好那个时候就有个想法，因为那个时候我在谈那个 data set 的时候会有 quality 的 issue， 然后最终我想要呈现的是类似像我们一般在 operation 的时候做的一些 SLA， 那它可以很好的提供给 end user 一个 guarantee， 说我们的服务是有保障的。那可是结合到 DBT 的时候呢，这个 SLA 就要提到在 production 上面的一个 insurance。那可是 DBT 在运作的模式上面，它会把 data 写进去以后，我才有办法做 test， 而它的 test 会把 production 上面的 table data content 拉出来之后，再来做按照你所规范的那些 rule 跟条件去做测试，看看它有没有违反你的规则。可是在这个当下呢，你在做测试的时候呢，我的 data 已经写到 production table 里面去了。那假设刚好你在做测试的这个过程当中，刚好有 end user 去 access 你的那个错误的 data， 那怎么办？我在想说，因为我这个部分我一直没有答案，所以我想说看看您以您的经验有没有一个很好的做法可以提供给我们参考。謝謝。客气了，客气了。那我今天没有秀出来，其实就是我们在做 data injection 的时候有一些不同步骤，所以刚对朋友就只谈到一点内容，garbage in garbage out， 我 garbage 已经 in 了怎么办，对不对？我们又把 garbage out 给我们的customer， 那这个怎么办？那其实这个就是一个状况。我觉得，就是我为什么会谈到像卡丘劝局之类的。我们今天如果可以知道它是 garbage， 就是第一步。我们知道我们的
database 里面其实有些东西是不应该存在的，这个就是地图。那先从这一点开始就往前推，就往前推。所以今天我会谈到的像你那个概念，它可能不是 DBT 就可以做得到的，在我在 ingest 的时候它就要先做出。假设说我们这个谈可能会再更深一点，如果今天真的是要做 DBT， 那它中间可能要说多一层 stage， 这个 stage 先做一个测试，测试完之后再到我的 production。那当然，就我刚刚讲了很多 approach， 那像我们自己的这个，比如说排队里面可能不能做，因为我资料求这样，我先用一些东西做一些验证，这也可以。所以有蛮多处嘛。所以我觉得概念是第一个，我知道它不应该存在，那开始往前推，我能不能从源头就开始知道它不应该存在？不然的话就是一样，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市面上可能现在没有，就以前有毒面粉啊什么之类的，毒奶粉啊之类的，那我们就不敢去用嘛，对不对？那我们怎么办？市面上东西我们不太敢用啊，哦，所以我们要从源头开始去做。只是我们要先有这个 awareness， 这样子。细节我可以谈，我不知道，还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好，谢谢。还有没有其他问题？对不起啊，我有一个问题，我不是很了解啊。那个 data contract。跟这个目前我们说data protocol， 它目前会有这个连接的关系吗？我不是很确定你说 data protocol， 你可以举例一下，你说 data protocol。data protocol 是它有不同的层，是在 data 的 exchange 里面会使用的。那因为你现在 data 有一个标准，对不对？对。那有标准，可是因为不同使用者或不同的这个 system， 它的不同的，它有不同，是不是它将来在检查就测试的时候，就是作为两个互动检证你这个资料到底是不是符合？对，我想问你。对，没错。不过我还是不太懂，你的意思说跟 data protocol 有什么不一样吗？还是我是意思是说，它是不是会影响到这个？我对会，因为就像这个我猜你在讲的可能就是我们今天在资料传输的时候可能有不同的方式在传输，它会影响到实作上面。对，所以我为什么讲说它其实是个沟通，那个沟通必须说我们双方认同的一个方式。那刚那个 template 只是一个范例，我们可能有哪些东西要定义起来，那实作上就要真的是看你的 data 的 infrastructure architecture 用的component 是什么，然后把它定。所以我刚刚谈到几个例子，它可能是YAML 档案，它可能是 JSON 档案，是 Avalanche，或者是 protocol buffer， 它是跟你的整个的使用情境会相关，你怎么样去把它写进去。那 template 是给你一个参考，比如说我今天要去买房子，或者我真的不知道检查什么，就我没买房子的经验，可能就有人说，如果你今天要买房子，你要检查会不会漏水啊、水电啊什么之类的，就它是给你一个参考。可是有没有你 care， 比如说我的房子的风方向就是要坐边朝南，你可能它就没来这个地方，对，那这是比较 customized 的一个country。所以它会跟你的实作会相关，对，就是实作上面会相关，看是怎么做。可是它就是个参考。比如说，我今天 data latency 它是3小时，这个你要去怎么实作，跟你的 infrastructure 有点关系。比如说你的 infrastructure 就是没有办法守到3小时，好，那你可能就要去换。对不起，因为我不是说很了解，就是这个 data contract 目前的发展。我只是就我所理解的，是那我所理解在 AI 的一部分，它我们在很多这个 data 的这个互动上面，如果说我们的资料上本身是有变动，我们可能会进行一个 dialogue 对话，对，然后这时候我们可能有一个架构是用 ontology 来做修正，做来回对话资料的一个确认，是那 data contract 它就是已经是一个非常的有架构的，就是在资料本身的形态上，它就是一个标准的一个标准的形态。那我们如果两个系统中就是在贵尔在格子中运算中，我们在资料传送上面，我们马上可以比对，然后是不是就会有一个像你刚讲的一个 contract 里面作为一个 interface 里面先去比对它？对，那这样我在问的是这样的一个实作上，它是不是会有这样的？对，就是你会有个依据，
然后我比如说我资料在转过去的时候，我会依照那个依据在做，然后你在收 data 的时候，你在检查的时候会照那个依据在做，对，没有错，嗯，没错。谢谢，有什么我们可以再多讨论，谢谢。